天虚殿这次玩大了，小小的一个宗门竟敢肆意夺府，而这一次老祖唐颖狠狠教他们滚。凌雪、姬雨，真是没想到啊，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偏要来。天虚殿屠杀天宗弟子，今日来这自然是要你们给个说法。原本还想放你们一马，但是没想到你们这么蠢，自己找上门来了。如此也好，你们主动送上门来，我们天虚殿倒是可以不费吹灰之力给你们一锅端了。呸！一群井底之蛙，小小天虚殿在万神大陆不过堪比尘埃一般的存在，有什么好自豪的？嗯，这年轻人的修为我居然看不清，口气这么大，不知道阁下是哪位？无名之辈，你们无需在意我。哼，竟然来了，阁下便说说来我天虚殿是有何贵干。哼，倒也没有什么大事情，就是替我两个后辈过来要回一些东西而已。是吗？不知道你说的是什么东西。炸姬雨的仙骨。什么姬雨的仙骨？现在那是天虚殿五峰天翼的仙骨。姬雨，你来的刚好，今日用你的鲜血来祭炼我的至尊玉骨，然后成就我这无上大道。天虚殿还真是好大的架子，老大，要不我去将这天虚殿祭主屠灭。先不着急，姬雨如果想要在将来走得更远的话，就一定需要将他的心魔给战胜，很显然他的心魔就是封天翼，所以让他们比试是最合适的。封天翼，你们家族覆灭了大秦王朝，而且还将我的玉骨给夺走，还逼死了我父亲，将我姬家上万人口给覆灭，更是将天宗上上下下斩杀了数千弟子，此仇此恨不共戴天，今日我就要让你付出惨痛的代价。真是没看出来啊，你这么一个废物被我夺走玉骨还能修炼，这倒是不错，否则一巴掌拍死你就太没有意思了。姬雨，你好好的看着什么才是玉骨的力量。我去，完大了，怎么会这样，你明明没有玉骨，怎么可能有这么恐怖的力量？这居然是传说中的七星连珠体质。姬雨，你好大的狗胆，你若是敢伤害他，我让你付出惨痛代价。一群老狗，我今天不仅仅要废了这废物，我还要杀了他。小子，你好大的狗胆，居然敢伤我天虚殿天才。你们确定要干涉小辈之前的事情？找死，就凭你也敢挡我们的路，不诛仙法阵。这也能叫诛仙阵法？原本我倒是想要留你们一命，但是既然这么想死，那你们也就不要存在了。阁下，请手下留情。这应该是我们天虚殿的老祖，老祖可是破壁强者，闭关都1000多年了。老祖出关，这狂妄的小子死定了。呸！虚张声势，给本座打。无名小辈，你好大的狗胆，竟敢杀我天虚殿几个长老。哟呼，打了小的来了老的，不过臭老头居然让你在我这里装上了。你是何人？为何敢斩杀我的徒子徒孙？杀他们难道还需要理由吗？莫非你捏死了几只蚂蚁，还要给出一个理由不成？小子，我见过狂妄的，但是没见过你这么狂妄的。莫非你是觉得我们只是蝼蚁而已？你不算吧，你应该算得上爬虫了。不过你什么档次，居然敢和本座一样自称老祖？